帮柯市长这一段是的确不堪回首。前台北市观船局长简于彦接受广播专访，形容和台北市长柯文哲共事日子不堪回首，还用这段话表达感受。对我的心里感慨就是说，我会有觉得鸡兔同笼的感觉。自曝两人理念不同，而离开北市府的关键是这一幕。我们欢迎柯市长与夫人到舞台前来。跨年晚会上，台北市长夫人陈佩琪挽着柯文哲的手，有别以往套装印象，穿牛仔裤登场。事后变成市府检讨大会，开刀重点。其实去年的跨年做得很艰困，那当然，还有去跨年那就是因为陈佩琪穿长裤穿裙子的事情啊。的确那个事情是导火线，所以有一天我看到了报纸上写说，因为一条牛仔裤请辞。简于彦强调尊重市长夫人穿着风格，陈佩琪选穿牛仔裤自己被骂。而在北市府市大运纪录片发表会，行政院长赖清德和柯文哲并肩而坐，赖清德看着哭到大声擤鼻涕的柯文哲，伸手拍肩送暖。活动开始却有插曲，让市府顾问蔡碧如杠上简于彦。柯P提早赖清德一秒钟到，结果我被蔡碧如检讨。我就不知道柯P提早比赖清德院长提早一两分钟一两秒到，我不然让他等太久，我为什么会被检讨？这个有时候也没有对错了，那个适合不适合，我现在慢慢懂这个道理。对时事站有爆料，柯文哲没多做评论。离开北市府的简于彦坦言，至今对柯文哲重批弃职潜逃还是不能谅解，在职时不能说的话，受访一次讲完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